当时是用了这个实质的是一种实质的一个管理到底有没有具有实质的一个影响力的这样的一个概念。然后后来比较明显的对于这个不当劳动行为的雇主的一个概念的一个一般性的认定，然后整个理论完整的陈述了应该是这个102年劳裁制26号案这一号案是几乎把这个过去的一个见解跟意见都把它汇整进来。所以在该案里面呢它一方面说明就说不当劳动行为制度的雇主了也可以说集体法里面的雇主集体法里面的雇主他这个原则上是以契约上的雇主为原则但是不限于此如果是劳基法个别劳动法里面的雇主的话我们一般的概念里面他一定会跟劳动契约有相当大的关系嘛然后我们现在会从所谓的一个从属性的原则看他有没有所谓的一个经济从属性等等的等等的这些从属性的概念来做一些判断但是在集体法的时候我们事实上是就是说不会限于说一定要有劳动契约了不会限于一定要有劳动契约它的概念集体法里面会比较广一点所以它这边是写说原则上当然是以劳动契约关系为原则但是虽非劳动契约上的雇主即使说他没有很明显的劳动契约关系他也是有可能成为雇主也是有可能成为雇主大概是先做这样的一个说明那进一步提到了即将成为劳动契约的雇主或是曾经为劳动契约的雇主或是居于类似劳动契约的雇主地位具有影响力的这一些都可以作为集体可以作为不当劳动行为的雇主在这个102年的26号案是做这样的一个认定那从这样的一个认定里面事实上那这里面一方面是用了这个具有具体的影响力的这个概念具体的影响力的这样的一个概念之外又比较强调跟劳动契约的关联性换言之这个在集体不当劳动行为的雇主的判断里面你跟劳动契约虽然就是说要有劳动契约算是一个原则但是你即使脱离这个关系但是这个关系仍然是在跟劳动契约有一点前后或者是类似的地位的这样的一个角度来做判断这时候也是可以作为一个雇主可以作为雇主这是在本件里面大概先做这样的一个说明那事实上各位如果在看这个讲义里面在这个资料里面的第四页第四页102劳裁26号案事实上在各位如果看到中间这边他说是否具有控制从属等等他举了很多例子第一个例子像母子公司的状况啊还有这个括号二里面也有母子公司子公司具有实体然后母公司对子公司的劳动条件具有具体支配决定的权限等等事实上这边都举了蛮多例子的所以这个102劳裁26号案可以说会诊了整个有关这个在不当劳动行为雇主认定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原则了然后在这个控股公司到底是否为不当劳动行为雇主的一个争议里面事实上过去在最高行政法院也有类似的意见在北高行也有类似的意见它也是本件它在裁决组里面有稍微引到事实上在101年的一个数字1389号当时就有用的类似实质控制对于这个有关这个关系契约里面它到底能不能认定为雇主的议题里面它就曾经用的这样的一个实质控制的这样的一个概念来处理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学说上的讨论学说上的讨论目前为止是有学者是有提到一般性的雇主的概念例如林良龙老师他在他的相关的一个不当劳动行为的书籍里面他就提到
哦，它比较偏向所谓的一个啊、哦、支配控制啊。哦，换言之，不以具体的劳动契约为限啊、哦，主要具有啊、哦、所谓的一个实质的一个支配影响力者，哦，就能够认定他是一个雇主。哦，他大概是采这样的一个意见。那在学理上比较目前是除了这个之外，好像没有特别去提到说、哦、在这种不当劳动行为里面、哦、雇主认定里面、哦、应该特别要、哦要做、哦、怎么样的一个判断的方式。但是如同刚刚所看到的、哦、在这个裁决会里面、哦、有时候会用这个实质控制，有时候会用所谓的一个具体支配，但是102的26号案、哦、是用就是说以契约为关联性、哦、你前后或是近似的这样的一个角度来做一些判断，大概是目前的一个现状。那学说上对于金控的部分，金控的部分过去刘志鹏老师今天的主持人他在相关的文章里面也有提到这个议题的一个重要性，特别在团体协商的时候，到底这个金控的一个金控到底能不能作为一个下从属公司的一个所谓的一个团体协商的一个雇主的这样的一个议题，那时候就有提到这个问题。那今天另外一个报告人陈建文老师，他过去也有也是在相关文章里面对于关于企业里面到底那个团体协商的雇主到底要怎么样去做处理等等，都有去意识到这个问题，但是当时并没有特别去提出相关的一个判断的标准。那本件的一个最高行政法院他就不当劳动行为的认定里面，他是支持裁决会的一个实质认定，实质管理，实质管理权限，以这个角度来做判断。那这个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我们进一步这个来做说明。